再来看这样一条消息。前不久，在西城区动物园服装批发市场附近，记者看到十几名小商贩正在占道经营，一名女商贩正忙着叫卖烤白薯。为了卖烤白薯，这名商贩不仅学习外语，而且还专门配备了一台对讲机。只见他戴着耳机，随时观察着周围的风吹草动。最近我们那个巡查之中啊，发现一个奇怪的问题，好多就是无照商贩，就一个人在那站在那儿。我们经过的时候，他总是说一句：“城管来了，快撤。”后来就发现好多人这些无照商贩啊，几乎都每个人都配了一个对讲机。城管队员告诉记者，这些商贩看似松散，其实组织严密，有几名男子专门负责在路口望风，只要看到城管执法车，他们立即用对讲机报信儿。于是这些商贩便立刻四散而去。由于这些人长期占道经营，影响了附近居民的出行，因此前不久展览路城管分队联合民警对这些商贩进行了查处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啥？这是那东西，我也不知道。把那个放出来。没有收集，这收集。不，里边那个。忘了，别说。在城管员的一再要求下，商贩李某终于不情愿地掏出了对讲机。原来，两年前李某和几名老乡来到这里卖烤白薯，由于占道经营，他们多次被城管查处。于是，为了不重蹈覆辙，一个月前，一位老乡买来几台对讲机，然后分发给他们。就这样，李某与城管队员玩起了猫捉老鼠的游戏。称称是一斤，也就是七两秤，他至少一斤缺三两吧，买一斤红薯少三两，这样的话，一天下来，我中间的差额就赚了不少，利润是相当可观的。他一天这种利润二三百块钱。城管队员还介绍说，有些人把油桶改造成烤炉，里边总是有一些残留物质，所以这些烤白薯非常不卫生。目前李某已经被移交公安机关进行处理。从节目中我们可以看到，一边是承担执法责任的城管队员，另一边是游走街头的流动商贩，这猫捉老鼠式的管理在商贩的对策下大打折扣，这确实给城管部门出了一道难题。说起来，这烤白薯的味道啊，确实非常诱人，销售量呢也是非常火爆。那么既然如此，倒不如开个小店，大大方方的生意，既有每天单挂挂，还可以烤出自己的品牌。马上继续我们的节目。